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May，今天吃的是2份小龙虾塔可，这个是2份的火鸡面，这个是自己做的百香果柠檬茶，然后这个是网上买的一个咸蛋黄酱，这火鸡面有点坨了。这个籽会把那个吸管堵住，我就直接这样喝了。涂点这个咸蛋黄酱，这一小罐是20块钱，40块钱2罐包邮。就是咸蛋黄的味道，但是稍微没有那么浓稠，然后稍微偏油一点，味道还是不错的。小龙虾塔可，我好久没吃火鸡面了，我感觉好辣，因为吃辣功力真的下降了。这个小龙虾塔可，上面是小龙虾，下面是鸡排。诶，怎么回事？这个小龙虾塔可，不知道为什么有股肯德基的味道。
这个蛋黄酱的味道，味道还是可以的。不过，你要说它跟咸蛋黄是不是一模一样，那还是有点区别的。你拌饭啊、拌面会比较方便一点。如果大家喜欢吃咸蛋黄的话，可以试一试。然后网上有好多种，就大家可以对比一下再买。这百香果，我在淘宝上买了11块钱，有4个还是5个，不算运费。我的口腔好刺激啊，各种味道混合在一起，又酸又辣又冰。那今天这期就先这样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